今天我们来看的是一台福禄克107，故障是不开机啊，是一个网友送修的机器。然后我看了一下，里面确实装了电池，但是确实也是不开机。里面是个什么情况呢？也不确定。我们先把主板拆开来看一下。主板拆出来了啊，然后可以看到这里呢是有进水腐蚀的痕迹啊，3个螺丝呢都已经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了啊，反正大概就这样。然后拨盘这儿呢有很多的脏脏的灰，然后这个保险丝应该已经是烧掉了，接了一根铜丝啊，大家注意啊，千万不能这么玩的啊！好，那么我们把主板整个拆出来看看反面是个什么情况。主板拆开了啊，不出所料啊，又是一台净水机啊，不是电池漏液机啊，这是一台净水机。可以看到反面呢，这个进水的痕迹呢是非常非常的壮观，这里也是啊，非常壮观。好，那么我们话不多说，开始修复吧。机器修复了啊，断线的地方呢都修好了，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啊。电池装好了，开机，OK，可以正常开机啊。好，各个档位呢切换也正常，背光也正常。好，那么简单的过一下精度。
好，我们来过一下精度啊，快速过。好，直流电压10伏，一字不差。好，电阻档1000欧0.999没问题。100千欧读数99.8没问题。好，电容档呢1.018啊，没问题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电流。电流档呢100毫安，读数0.103呢，也在正常范围以内啊。好，那么这个表呢，我们就彻底修复了啊，可以发还给它的主人了，问题不大。然后估计又是室外用的啊，很明显水应该是从按钮这进去的。大家在室外用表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啊，这个地方它是不防水的啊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